插上电源，打开开机，开始操作这个5/4的单层管直接。第一步啊，咱们量一下这个尺寸，3.3，做个标记，3.3，记上，好，把它刮一圈皮。这个也是一样。刮皮，刮一圈，好，然后这个是导精链插件，我把它装进去，直接装上，这头也是一样装上。好，装到位，然后做这个记号，开始焊接，电源打开。咱们这个焊的是5/4的，这个现在上面显示63，调一下，变成5/4的，自动焊接。好，把这个插上，按这个启动。好，正在焊接，200码。200秒时间，焊接完成，它会自动报警。拍拍这个，然后拍拍这个，结束的时候把它放到这，它会报警。等一下啊，还有58。